其实他2年陆陆续续就是一直断续2年了啊，差不多2、3年了哈，反正就是一直没有好根。吃了什么药没有？以前吃过消炎的呀，去医院做过那种抽血什么的都有。就是有一种消炎药，就吃几天，然后就停几天，又吃啊。阿奇霉素也没好，咳嗽有痰没有？没有痰。干咳，就这种这样子。那老头子一样的，一直在那里。他这就是那种咳，他还是咳，他不是的那种。阵发性咳嗽，咳一段时间，然后停休息一段时间，就开始咳。反正就是一直是这样的咳。好，一咳停不下来。白天咳嗽为主，晚上不怎么咳。晚上不咳。比赛流鼻涕吗？不流。不流鼻涕啊。先开2步中药回去，把咳嗽控制下来，大概从10声降到3、4声的样子，就直接调脾胃。还是脾胃虚。对，主要是脾胃虚弱，出汗也比较多，所以风一吹啊，一变冷，它就会有一个刺激性干咳，过敏性的。这个要调好体质，减少出汗量才能断根。要减少出汗量啊。就是你吃中药之后，出汗量慢慢减少才能断根。先开2步中药，先把咳嗽控制一下。他这个咳嗽咳了2年多了，断断续续的，然后每天咳个10几声左右，还有他就出汗比较多，肺气就会亏虚，风一吹就会引起上呼吸道感染，就会引起表经的一些邪气停留。这个很明显就可以判断他是个过敏性体质，有过敏性咳嗽。这个时候我们肯定要去控制的。第一步就是吃2步中药，先把那个表邪给散掉，把寒气散出来，先把咳嗽控制下来，大概控制到每天咳个3、4声子就可以了。第2步就是补脾肺之气，通过调脾胃把脾肺的气补起来之后，这样子孩子才能断根。